我身后的海岸线啊，满满都是人啊，他们正在捞黄金，我也赶紧来捞一把。他们当地的人说，要在这种大风天还有降温才会多，有没有捞到啊？还没有。那一天能捞多少？最好有时候10多条，有时候没几条。有没有捞到啊？有，捞了一条。他捞到一条了，来，赶紧给我看一下。你看，其实好几条啊，这一个人骗人，静静的在那边捞，不跟我们说。来，我们上去看一下。这个小东西啊，就是他们现在在捞的黄金。你看，晶莹剔透的，就像一只小龙一样的。它就是号称水中卵黄金的鳗鱼苗。像今天晚上这一条的单价要14块钱呐、要是在以前呢、这一条能卖40、50块钱的。如果按克数算，它比黄金还贵。有一条啊，在哪里？哦，看到了，这么小的一点点东西啊，它的生命力真的很顽强。从马里亚纳海沟游到这里来，它现在的体重差不多0.2克左右。如果把它弄回去养大，能够养到2、3斤啊，那会实现10倍的增值。到目前为止啊，还没有大规模的实现人工繁育鳗鱼苗。如果谁把这个实现了，一连几个小目标不是梦啊！终于捞到一条，小日子啊！天天追它的鳗鱼有多好？其实大部分啊都是来自我们中国的，我们这才是真正的好货了。你看多么的生猛啊！有能力的啊，还是赶紧去看看怎么样实现人工繁育。我得去做碗鳗鱼饭，犒劳自己了。哦呦，太肥了！你看小日子的那个鳗鱼饭了，就几片又很薄，吃也吃得不过瘾。今天我就来做一份至尊版的鳗鱼饭，吃到爽为止啊！这位是我的日料师傅小胡，大家来看一看他这一条鳗鱼是怎么处理的。这个要先往这边打开之后，然后这个刀再到这边背部，然后直接拿到尾端。哦，太漂亮了！你看这个肉又紧实又 Q 弹。接下来我们就要把这一条中骨给它去下来。你看，这就是一条完整的中骨了。正好，小胡啊，我考你一个问题：这个鱼骨属于什么垃圾？鱼鳞、鱼骨、内脏都属于厨余垃圾，但是如果是坚硬的大骨头，比如说猪的蹄膀骨，它就属于其他垃圾了。不错，那我们继续。接下来我们把这个鳗鱼骨跟大葱一起烤一下。要反复的这样去翻它吗？不用，让它烤个1、2分钟，然后我们观察一下，看它有没有焦滑，再翻动它。把葱烤一烤，等会跟那个鳗鱼一起熬鳗鱼汁。这个是烤焦了吗？要烤这么黑吗？当时我学的时候就是要烤这么黑。该不会是你师傅烤糊弄你的吧？有可能。啊，好，现在开始熬汁了。先这个清酒往里面倒。好嘞，然后呢？在这个味淋。味淋。现在我们点火，把它的酒精度去掉。好嘞，再加入酱油。哎呀，再考你一下，这个酱油瓶是什么垃圾？这个瓶子是玻璃的，要放进专门的玻璃陶瓷桶里面。小子可以啊！接下来我们放入的这个就是麦芽糖了。所谓烤鳗鱼的酱汁啊，都会很甜的。来，你来吧。好，加入老抽。哇，这颜色一下就起来了。哎，好 ，OK 了。接下来我们就可以放入鳗鱼骨跟那个大葱了。我一直怀疑你这是错的。放心，等一下，你千万不要让我吃出来有糊味啊！这个鳗鱼汁要熬3个小时，中途的话加入这个冰糖就 OK 了。这个汁也熬好了，鳗鱼也穿好了，开烤吧。这烤鳗鱼有什么技巧吗？就是直接放上去，然后先让它表皮有一些焦化。好的，师傅，你教会我了，以后我们就出去摆小摊，好不好？这个有点像在烤羊肉串，开始在出油脂了。哇，一滴一滴的，你看，可以。哇，我都被这鳗鱼感动的都要哭了。我也有一点。这个背面已经焦了，就是要这样吗？对。你师傅教你烤什么都要焦焦的吗？这样才香啊！烤到这个程度就差不多了，然后可以直接把鳗鱼进到酱里面。然后还接着烤吗？对，接着烤。浸泡的话比刷的更入味，而且更香。哇，感觉就来了啊！来，羊肉串，这个不能叫鳗二串了啊！烤鳗鱼。再拿下来第2遍浸汁。这个每浸一遍啊，它的颜色就会更加诱人。这个要浸泡几次啊？浸泡4次。4次啊？对，那你来吧，我去喝杯茶。OK。现在这样成了吧？差不多了，看差不多了。对，哇，你看这个颜色，烧烤这种原始的烹饪方式啊，真的很能激发人的食欲。对，哎呀，香气十足啊！杰哥，您的鳗鱼饭到了。哇，你还满意吗？这才叫鳗鱼饭吧？可以，我相当满意啊！我在最后考你，这个塑料袋是属于什么垃圾？塑料袋属于可回收物。那纸巾呢？其他垃圾。非常好，就这一模一样的，自己给自己奖励一份。谢谢杰哥。去吧。那我们话不多说，开始。哇，满口都是香的，鳗鱼的油脂很多，很香。这个鳗鱼皮啊，烤得有点焦香，然后有点脆。哦，
又香又滑又黏。来一勺饭，鳗鱼饭就是要这样吃，一大勺饭，一大勺的鳗鱼，而且这个鳗鱼是没有细刺的，所以吃起来特别的爽。哇，根本就停不下来。吃完一块啊，没有什么其他的杂念，就是满足，而且是超级满足的那一种。再来点蛋丝，这个腌的黄瓜这个很开胃。你看这一口，这一口吃完能不能直接起飞啊？大家有机会啊，一定要试一下肥的鳗鱼啊，这样咬一口啊，肉汁就会爆出来，香。哇，享受啊！就恨自己嘴巴不够大，详情啊！